这场我主看全场，灰狼让负9.5。篮网近10战多场失分120加，大分比例高，灰狼近况火力在线，遇弱防守比数容易被拉高。数据显示篮网上半防守帮得着，灰狼前24分钟输出稳，首节、次节场握领先，盘开229.9属中高位。等价球队总分优灰狼119，篮网110，以两队攻守落差，让分线有支撑。风险是狼队弱控节奏或提早拉开，垃圾时间降速。全场大分可能卡在224到230，主推全场灰狼负8.5，同意的加1，想看哪一场？留言我下一支做。